比之宽敞的马路还有棋盘式的格局，高雄市的道路向来让外地游客印象深刻。这几年城市建设脚步加快，道安工作更被列为施政重点。111年，整个一个全年的一个造 A1 的造势数量是175件，那跟110年比188件哦，少了13件。那在六度的比较是全国第一名，减最多的。每个月召开一次的道安汇报委员会会议，由市长主持，从工程、教育、执法各方面跨局处合作，加强交通安全。以中华五福圆环为例，原本机车需要绕行圆环行驶，增加通行时间外，对外来机车用路人也不友善。而在进行交通工程改善削切部分圆环后，机车可以直行通过，减少转向时车辆擦撞风险。另外，在保障行人的路权上，交通局更是逐年增加机车退出人行道的区域。机车退出人行道一个措施哦，那这些地点包括一些商圈，包括一些医院跟大专院校，总共有39所，来创造行人比较优质的行人空间。有必要了，因为非常好了。我觉得这样很好啊，因为本来就是要人车分离，走路归走路的，然后机车归平面道路。交通局限缩机车停放于人行道的同时，也考量到机车骑士需求，在路边增设机车格回补，除了避免人车争道，保障用路人安全，对转弯车辆常常未礼让行人，也与警察局合作运用科技执法，取缔未停让行人的汽机车。有些机车啦，或者是汽车，他们速度太快了，就会吓到啊，就赶快闪啦。提升人行环境安全，通学步道的改善是指标，避免学童在树根窜起、凹凸不平的步道上跌倒。高雄市积极改造通学步道，崎岖路面变平坦，家长与小朋友觉得上学的路变好走了，差得非常多。对，相差非常多，整个人行道的那个路变平之后，我们再行走也会比较安心，也会让小孩子能够自己行走。学校外面的步道很平坦，很好走。道安工作事多且广，无论交通、警察、公务或教育等局处都需要密切配合。如何透过宣导道安知识，防范意外发生？市府推动交安大使招募计划，招募不同年龄、不同阶层代表，宣导交安资讯。遵守清晨的新上国小门口，校外正进行轻轨工程，上学时间步行的同学或是送小孩上课的家长，目光全聚焦在这群穿着鲜黄背心、手举标语的小小交安大使身上。谢谢，不客气。交通安全宣导，有行人就要礼让。没有睡眼惺忪，只有精神抖擞。这群5年级的小朋友担任起小小交安大使，认真又称职。我会跟我的亲人宣导，例如爸爸妈妈、阿公阿妈、叔叔伯伯、阿姨阿伯。我会跟他们讲，请勿超速，那也不可以闯灯。孩子从小啊，他就担任一个宣导的人，他就是担任一个推动的人，他会去影响更多的人啊，对这些孩子来讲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体验跟经历。不只向家长宣导，也入班向学弟妹宣导，让道安的观念向下扎根，进而影响身旁的大人。教育的种子在萌芽，强化守法的观念，正一步步建构友善行人的城市环境，也打造安全正向的交通远景。